继续要来讲清明扫墓拜祖先，是咱自早以来的传统风俗。但是即摆有武汉肺炎的病毒咧传，就惊大家钱钱伫咧室内的肋骨塔有传染的风险，所以台中市政府推广线顶祭拜的系统，只要过身的亲友是放伫咧台中市34座的公立的肋骨塔内底，拢会当就线伫咧电脑的荧幕来拜祖先。而且这个画面是实景类翕的，互家属有亲身来到肋骨塔祭拜的感觉。往生先人在肋骨塔拍开电脑登入线上祭拜系统，输入往生者大名甲密码，然后选宗教祭拜用的供品嘛会使选，看是要拜素也是草的，选好了后，义务马上出现土地公身上，就会当开始。土地公拜完，搁再对着主管镜头进入肋骨塔。若是选天主教，就跳过土地公，直接进入灯塔，壁顶也有挂十字架。都是以每一次塔的一个实景去拍摄。我们一些家族他会去祭拜嘛，那对这唐塔大概都有一个概念。那你看到这个唐塔大概就会想起来这祖先在这个地方台中市总共34座公立肋骨塔，拢拍实景传到祭拜系统，提供予民众登入祭拜祖先，改变传统清明节扫墓拜拜方式。你会使用吗？为什么？还是比较传统吧。可以啊，蛮方便的啊。除了肋骨塔以外，也有公墓、树葬、海葬拢会使选择，但是目前只有肋骨塔有拍这实景。即马是疫情的期间，台中市府积极推线上祭拜，希望会当减少肋骨塔拜拜的人潮。